咱若认咱的罪，伊是真实公义，要赦免咱的罪，洗清咱拢总的不义。咱即是来吟圣诗第580首。我心大欢喜，我的喙着吟诗。会众请起立。我心大欢喜，我的嘴着吟诗，感谢上主的大恩义，对日是恶乐，地面是我感谢，阿弥陀佛呀，无高呀。咱犹原徛咧，用信仰个别来个别咱的信仰，诵读圣经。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主宰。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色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彼拉多任内受苦，顶12架死，埋葬落阴府。第3日对死人中搁活，上天打坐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大屏，伊要对遐搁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圣公堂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赦免，肉体搁活，永远的活命。阿门。请坐。三甲来启用启门第60篇，也是哥林多前书13章。我若会晓讲人的语言，甚至天使的语言，也不会晓。我若有传达上帝信息的文书，
款的知识。我若有够野的信心，通移山倒海。我若摕所有的财产去救济，也是献身去互火烧，人对仁爱是宽容，有仁爱就袂嫉妒，袂做见笑的代志，无快受气，扣分，无爱不义，爱真理，仁爱会包容一切，对一切有愿望。仁爱永远存在，传达上帝信息的运输是暂时。咱所捌的有限，毋过迄个完全的一个热爱。我做囡仔的时，讲话亲像囡仔。但我已经成人，咱现在亲像照镜在看，雾雾无明。我现在只有知一部分。安尼，信、愿望、仁爱这三项永远存在。其中上重要的就是仁爱。咱三角額頭來祈禱，疼痛的天父上帝，阮感謝你，你佇萬百姓中間揀選阮，成做你的囝兒。阮是有罪人，原是不配，總是你疼阮，差遣你獨生聖囝耶穌基督，為阮擔當阮的罪過。为阮流宝血钉死伫十字架顶，互阮见啊信伊的人拢当得到救赎的大恩典。主啊，求你保守阮堂教会，当回应传福音的大使命，来推动各项的福音事工。有你的圣神甲阮三角地咧引带阮，互阮会当得人亲像得鱼共款，修成做做。主啊，求你也医治教会伫病床中的痛痛的兄姐，也是安慰有死失的家庭遗族。今仔日三岛教会陈牧师伫遮来分享见证，求主开阮属灵的目睭，会当看见因的教堂中的欠缺，因为阮知主你所听，伫阮人不足的所在，要显出。主你会听伫迄个中间，阮也要为即个拜六平安7月节的音乐会，求主圣神亲自带领，伫民间7月节时带来平安、安慰、甲心灵，袂当无抵到惊吓。阮要将今仔日的敬拜完全仰望你，求你圣神充满伫阮中间，愿一切荣耀拢归乎你。阮安尼感谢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尊名来求，阿门。咱三角来听上帝的话，记载伫提摩太后书1章30到6节，好啊，本是302页，汉字本是244页。我感谢上帝，就是我煞接列祖。用清气的良心所服侍的，伫祈祷的时，我少念你无煞，记得你的流目屎，每日心慕来见着你，互我满心欢喜，念着你心内无价的信。这个信是大声点伫你的外妈罗伊，甲你的老母幼年期。我深信这个信是点伫你，为了这个缘故，我点请你，
爱你将上帝对我还手所予你的恩赐，搁奋志，亲像雨火，搁炎一样。愿上帝祝福听伊的话搁去行的人，赞美请圣歌队和平点伫恁。这时正道，请陈信中牧师还要讲的题目是“听的温暖记忆”。弟兄姊妹，大家平安。真欢迎咱出去上帝一定来经验伊的恩典，愿主用伊家己的话充满咱，祝福咱，让咱生命因为伊来得到丰盛。
伫讲内心，无需邀请你用握手的方式，用你的笑容、你的热情，甲你的四周的人甲你讲，上帝祝福你。这是邀请咱手放形前，咱做伙讲，上帝祝福我。上帝祝福我。每一礼拜我会甲拿伫三德教会，我会甲兄弟安尼做伙来做。安尼做，毋是讲因为安尼讲了有啥物神奇的魔力，毋是。安尼做是因为提醒咱，你就会记得你是上帝的囡仔，你带着迄款的应允进入上帝的圣殿，你共款带着迄款祝福的应允进入上帝你差派你去的所在。有当时咱的世代内面会甲咱讲，无上帝无遐尼听你，因为你的银行铺仔的钱减人做侪零，因为你的车驶的等级甲人无啥共。有当时透过遐个现实，透过你遇到的困难，有时咱真困难会当明白耶稣听咱的事实。困难依然是困难，无改变。不过，当你进入上帝的殿，重新用眼望来看你的困难，重新用上帝的眼光来看你所拄到的一切，你愿意将迄个困难交予上帝，随望你依然来面对迄个困难。不过换一个角度来看，其实困难已经无遐尼困难了，因为你愿意予伊去，因为你愿意面对。我相信你的生命就会无同款。随便有当时会流着目屎，随便有真侪讲袂出的吐气，有可能你带着迄款的吐气进入上帝的圣殿。我会记得，你是受上帝所祝福的囡仔，你会当带着这款的应允进入上帝的殿，你会当带着这款的应允进入你的厝，入去你内心从深的所在，拄着上帝。当然，咱嘛有责任用迄款的心。甲咱的兄弟姊妹做伙进步，做伙努力。一开始我需邀请咱甲大家说多谢，因为咱同教会会接纳，互三德教会有机会通伫遮甲大家报告分享，上帝放伫教会的意象。麻烦透过即款的分享，咱彼此伫咧激励，将迄款真美好的记忆深深刻伫咱的内底，互咱经验上帝丰盛甲稳定。伫咱的台湾。咱奉称作美食的天堂。伫咱台湾有真侪的食物，伫咱台湾有真侪共同食物的回忆。有真侪所在，人来讲，你若来到阮遮，都爱食啥？你若去到地，都爱食啥？因为有无共款的名产。甚至有人会讲，你若来阮遮，毋通去迄间买，因为迄间是外人咧买的，若阮在地无咧买迄间，阮拢买另外一间。连名产嘛有小可分别，每一个人照家己的意爱，照家己的方式来选择伊想要爱的物件。迄有共同的回忆，有家己的回忆。不过总是有一项，你真歹甲伊做伙相比。就算这个世界有真侪创意料理，佮总嘛有一味叫做古早味，真奇怪。这味无咧吊讲，伊是对几千公里，还是啥物足稀有的物件来造成，来互你食无？伊拢讲40当前、50当前、60当前，我即碗卤肉饭就生做安尼。个你感觉真奇怪。若讲50-60当前，甚至若讲70-80当前，咱知影50-60当前、70-80当前物资是无遐尼好的，甚至伫以早。咱若看见迄80-90岁阿公阿嬷咧，甲你讲起过去，你就知影，迄个过去是偌尼啊艰苦。伊若甲你讲一碗卤肉饭，你做歹想象讲卤肉饭内底有一碗有一块大地肉放伫遐，迄是即马较有法度想象。若是以早是无可能的。莫讲想要有一块大地的肉，甚至要有一碗满满的白饭，都非常困难。可你想，如果若一碗40-50当前、50-60当前的卤肉饭，一碗卖你50块、60块，然后你甲人排半点钟，甚至1点钟，摕着迄碗卤肉饭，你敢有想讲你咧排啥物啊？
若照即摆来看，迄物资的波动不止啊大呢，敢是？也无大块肉放伫遮，拢迄个小碎肉，一碗足济饭啊，甲你淋一点啊酱汁，安尼卖你50箍，迄不止啊贵呢。到底咧卖啥？迄碗萝卜饭咧卖就是回忆啦。咱讲的古早味，伊咧卖就是回忆，而且伊袂使改变。伊袂使讲我以前南即味的，我即摆甲伊改变，因为即摆时代咧改变，爱我甲伊创新一下，袂使。伊若要叫个古早味，伊就是袂使改变。伊以前若是安那，伊即摆就是爱是安怎？因为安那，因为伊内底有一个最重要的因素叫做回忆。因为伊一旦改变，回忆就改变。伊会当讲我是创意的料理，毋过伊特别当讲我是古早味，无法度，因为伊就失去历史。咱简单来讲，用即款的概念来讲，咱即摆，咱拍算嘛会当小可了解。即个就是相片。咱有看见即个是甲咱教会相关的相片。即个相片内底有可能有你，有可能你所认捌的人，伊就出现伫即个相片的中间，可能会讲，互你想起过去，迄个时阵到底我咧做啥？还是我坐伫遐到底发生啥物代志？然后到底啥物人咧讲遮个事？这对牧师来看叫做照片、相片；，没有对咱来看，可能不只是相片，伊有回忆，所以伊是有故事的。不过对我来看，就是相片，因为我无回忆。所以咱咧食古早味的时阵，咧食有回忆的人，食的不只是物件尔，伊阁有咧享受回忆。啊，若无回忆的人，就是食物甲计较。你会讲的就是，即碗较安尼贵，好食无？毋知影，毋过干那知影贵尔。无共款的角度，又无共款带来的物件。然后咱来问，信用有即种记忆的味道无？有即种物件共扭转去无？会当从重新开始想信用的问题无？咱知影保罗伊写互提摩太前书甲后书。提摩太是保罗甲巴拿巴伫第一摆宣告旅程的时阵，保罗来认捌即个少年人，然后伫第二摆宣告旅程的时阵，伊甲伊带伫身躯的一个少年人，啊，互伊伫遮个牧会中间帮衬伊，伫信仰的中间扶持伊，互即个少年人豆豆进步。佮总是伫遮过程中间，保罗不只是教伊信仰的财物，伊嘛用伊的生命来提醒即个少年人，互伊生活信仰会当做伙进步。伊嘛用伊家己本身的模范，加做即个少年人生命的模范。真侪摆伫即个册中间，伊喺书信的内底，伊拢摕着提摩太时阵讲，迄是我的同工。对吧？这同工是一个真了不起的概念，对伫现实的社会来讲，是真困难明白的。困难就在伫，因为咱开始有真侪价值观念加伫遐个同工的中间，看来亲像。真侪时阵，我若去到无共款的所在，若毋是我讲道，我会甲真领无舒服脱落来。然后我会去参加迄间教会的礼拜，因为我想要知影，我当我甲真领脱了后，人佫会接待我无？人佫会注意到你无？如果若会，我想要了解的是安那？一个少年人穿插。无啥物名牌，毋过行来一间教会内底，是安那伊会接纳我。伫咱个世代内面，有当时啊，咱会看名称，有当时啊，咱会看人的穿插，看人的职业，会甲人分等级，甚至甲家己分等级。毋过咱看袂到上帝所讲的，透过保罗甲提摩太所提醒的，你是我的同工。伫上帝面头前，我甲你同款。有当时看袂到，有当时咱会看到事实，毋过咱无一定当看到迄个事实背后上帝互人的愿望。像即个作品，即个作品是我引以，我感觉真骄傲一个作品。啊，毋过即个作品捌互我的囡仔流目屎过。这是我2岁囡仔，迄2岁时阵伊所做的作品。当伊甲姐姐
安尼做伙咧做作品。然后这个作品原来，伊是后壁有顶拿，头前有写猫熊。毋过这两岁囡仔，伊领着作品了，伊就做认真伫遐做，做认真伫遐做，做了后就即摆咱看到即个状态。然后有一个学生经过，就甲我囡仔讲：“你看安尼，摄甲安尼歹看。”一个过讲一摆，两个过讲一摆，过来第三个过搁讲一摆，伊目屎都啊流落来。然后姐姐就摕这个作品去甲妈妈讲，讲妈妈弟弟咧好。然后佮甲即个头前的故事甲我的太太讲，讲了伊伫伊的心内甲上帝祈祷，主啊，你帮助我，会当帮助我的囡仔，会当看到事实，佮总是嘛看到光芒。所以伊甲囡仔叫来，伊个囡仔讲，免好，妈妈有看到。伊讲妈妈你看到啥？伊讲我看到一只猫熊米伫顶篮的后壁。你知无？迄目睭都啊金起来呢。伊讲哦对咧，妈妈，我就是咧捏一只猫熊米伫顶篮的后壁。毋知咱敢看会到无？还是来你就头壳甲扒落，讲无采我的钱，钱交你，交我捏安尼甲伊看一。你若咧做，有可能迄个猫熊不只是米伫顶篮的后壁，有可能你甲叫嘛叫袂出来。毋过你若看会到，有一天伊不只是米伫顶篮的后壁，有一天伊走来头前，伊的生命毋免甲人比较，伊的生命会知影我就是我，上帝所创造的我就是安尼。我会当认真，我会当拍拼，毋过我无需要甲人比较，毋免伫比较的中间来认定我是有价值还是无价值。毋过我会当认真伫我生命中间付出。毋过伫咱个世代内面，敢若无一定安尼教咱的囡仔，无一定看会到。咱有可能会当看到即个图样，佮总是无一定会当看到图样背后上帝对人的愿望。伫记忆内底，其实咱知影牧会是一件无简单的代志，做基督徒嘛是一件无简单的代志。基督徒会困难无？你嘛会拄着困难，敢毋是？信耶稣嘛会拄着困难呢，做牧师嘛会拄着困难呢，拢会。伫教会内底会拄着困难无？会啊，有人做毋对，其实免啦，爱讲无？爱讲，佮惊伤着伊无爱来。无甲讲，伊就佮继续做，安尼嘛袂使。安尼是要讲啊，啥物程度较叫做好，足困难。毋过有一个原则，咱一定要把握着，就是圣经捌甲咱讲过，若是关于迄个人的歹，你着安那私底下甲讲，讲一摆袂通，讲两摆，招人去讲，正经拢袂使，安尼着爱处理，伊着袂当搁伫教会内底。毋过咧处理的时阵，爱讲保有自尊、民主，好有机会悔改。你也伫大家面头前安尼甲讲，当然伊拉不下脸。不过你若私底下甲讲，某某人你对有小可有迄，毋过咱做伙学习好无？伊若有会当悔改，伊愿意，伊就有悔改的机会。处理罪，毋是要甲罪人担掉。处理罪是无爱罪伫咱的中间，毋过上帝讲，我以爱罪人来到我的面头前，伊的生命会当重新开始。迄对这个少年人来讲无简单，因为当时啊，因为少年嘛会互看轻的。咱知少年是本钱，啊，毋过少年有当时啊嘛是致命伤，对吧？有人讲啊，你遐尼少年，即句话代表伊用少年来看你的能力，伊用少年来否定信用。提摩太嘛有可能会拄着同款的问题，所以保罗讲，忙叫了，不要叫人小看你年轻。少年是伊的本钱，毋过少年无应该只是信仰中间好安尼那尔，是伫信仰中间爱有更较深的人物，爱有更较深的军队，用迄款的生命来帮助人体会上帝的真实。当然面对牧会的困难，
保罗用一个正向的记忆的方式来帮助这个少年人。伊讲，你著会记得迄个纯真的无假的信心，伫你的外妈罗伊，伫你的老母尤尼基，我相信嘛，亲身伫你的内底。该鼓励、帮助伊，重新伫信仰的中间徛起，迄无简单嘞。讲话会当有两面，你嘛会当用正面的，你嘛会当用负面的。迄拢是激励，毋过你若用负面的，其实是较艰苦啊。敢若亲像安怎讲，你若有一天你看到牧师穿安尼穿插袂歹，然后你甲来牧师讲，牧师毋真厚呢吼，你穿安尼阁真好看，阁有成人呢。安尼是毋是学了？是啊，对无？学了你成人啊，对无？今日穿安尼袂歹看。毋过头前有怪怪呢，伊讲毋真厚呢。穿安尼阁有成人呢，意思是讲我即领脱落来就成狗，我若迄领穿起来就亲像人。哎，我感觉是欢喜，还是要生气咧？是毋是激励？是，问题是即个激励，我感觉怪怪。不过大部分的人习惯用负面的方式讲激励，敢毋是？较无习惯用正面的讲鼓励。敢若甲你插一支刀啊，然后你还阁甲说多谢，讲啊多谢你，那个明明插一支刀啊，就怪怪咧。敢袂使毋免用插刀的方式，佮总是互一个人会当成长。迄个是咱爱做伙学习的一种的功课。当然，面对这个问题，不只是面对伫过去提摩太所拄着的问题那尔，今日伫咱的世代咧，咱会拄着什么款的问题？有一摆我载我的囡仔下课的时阵，然后我看到伫迄个学校遐，学校迄是禁烟区嘛，是袂使食薰的。然后一个阿公啊，伊就伫遐食薰，啊，更较趣味的是，伫伊顶悬内底有一个牌仔叫做袂使食薰，啊，伊就伫袂使食薰的下骹伫遐食薰。然后我去阿公讲，阿公，这袂使食薰呢，为着这囡仔有这家长人的管理，你袂使伫这食薰。伊甲我讲，少年人，你管咱的这要创啥？无偌久，有一个中年人出来讲，人拢安尼老啊，你谁要甲管？了，我去请警卫室，我去找警卫讲，警卫遐有一个人咧食薰呢，敢要处理一下？更较趣味甲我讲，少年人较细腻哦，等下去用精哦。三个人讲同款的意思，叫做会使食薰。迄个牌啊叫做袂使食薰，然后伊的场所叫做教育场所。听下这，咱要教咱的囡仔啥物物件？讲一套做一套嘛。如果若是安尼，咱要安怎期待这个社会有公义？咱要安怎期待教会有公义？无法度，敢毋是？因为拢讲一套做一套嘛。妈妈、爸爸甲囡仔讲，滑手机毋通滑伤久，对无？迄伤害目睭，你目睭搁爱用上久诶。毋过囡仔会感觉怪怪咧。阮母啊，阮爸对透早就开始滑手机，滑到暗时啊咧。啊，看伊目睭袂歹哈，是因为少年拢目睭较容易歹，尤其是囡仔。啊，若较大汉目睭就无要紧，是毋是安尼？敢是？有当时咱教囡仔的，毋过咱无一定会遵守咧。咱的囡仔18岁考驾照，考过啊，你甲个囡仔安怎讲？第一摆徛倒摆的时阵讲，徛倒摆就爱细字，看到红灯就爱动，莫共冲，爱遵守交通规则。安尼安心啊去，搁安心啊转来，千交代万交代，迄毋过感觉足奇怪咧。伊早细汉的时阵，爸爸妈妈放学带我转去的时阵，拢冲红灯咧。我甲问讲，妈妈、爸爸，啊，迄毋是红灯袂使冲，讲无要紧啦，迄参考的啦，我就甲我过啊。囡仔18岁第一摆徛倒摆，就甲讲袂使冲红灯，伊感觉足奇怪，是安那？较会安尼？到底会当冲还是袂使冲啊？到底是啥物标准啊？咱不只是面对提摩太所拄着的问题，对不对？这咱都要面对咱生命中间的问题。
你的问题有可能毋是穷人顶的问题，你的问题可能无啥共，不过你爱求上帝帮助，爱面对，然后爱赢过去。保罗用正向的记忆的方式帮助这个少年人，不过伊嘛知影，袂使定用啊，因为伊若无甲上帝、无甲耶稣基督结连迄个新的关系，迄嘛是一种，就是会过去的信仰，敢毋是？伊就是毋是伊的嘛，伊都无体会。不过伊一旦有体会，伊就当面对困难。保罗提起提摩太，伊就是爱知影信仰的核心是啥物？信仰的核心毋是保罗，信仰的核心毋是提摩太，信仰的核心是主耶稣基督，是即马咱会一个神学语言叫做三一上帝。信仰是伫教会内，伫教会外爱一致，袂使分开。一旦你若分开，人就无法度明白即个信仰是啥物款的信仰。当然，信仰保罗嘛提起提摩太，信仰是安那爱甲耶稣基督同死，嘛爱甲主同活，迄最重要的。死需要，不过嘛爱活过来。你若无活过来，定死嘛毋是办法。因为你会定死，会造成人真大的困扰，因为你有做这些软弱。不过你若活过来，生命态度都无共。而且我拢真爱讲我家己的故事。有一摆中会咧有一个特会训练会，离教会较远，所以阮约7点要出门。然后我要5点外起床读圣经，学了上帝。到6点外，我的太太对顶悬楼顶落来，甲我问讲：你要食啥？我讲我甲你食共款。所以讲你煮啥我食啥，然后伊就去甲囡仔买早饭，买了转来，伊就搁紧去煮今日的早饭。了伊搁走出来问讲：你是几点要出去？我看手表已经要7点啊，嘛无时间通食。所以我甲伊讲，我无要食，口气无介好。我看我的太太同我一个人行去遐。等我要出门的时候，我外头一看，我看见伊伫遐咧哭啦，我就安尼出去啊，去参加迄个特会，半点钟拢会学了敬拜嘛，对吧？大部分拢是安尼，无法度敬拜，因为无食着早顿，你知无？伫迄个中间，人咧敬拜咧学了，咱敬拜袂落咧，然后有一个声音。安尼甲我讲，伊讲，你咧想起啥？5点我会当爬起来读圣经，学了上帝，袂晓去买早顿，是咧想起啥？会使无？迄个声音深深甲我刺惨。我随出去外口敲电话甲我太太回信咧。我做新人时阵，我会晓买早顿咧，我阁会晓煮菜咧。我娶某了，我袂晓买早顿，我袂晓煮菜呢。我会晓讲道呢，我会晓唱哈利路亚感谢上帝呢。毋知你的信仰会甲无输共款无？袂歹啊，可总是有小可怪怪，毋知影怪伫佗。即摆我若较早起，我拢会甲我的太太讲。明仔载你要食啥？虽然我煮菜无你安尼好食，不过我也要买早顿。若会使你困较晚咧无要紧，早顿我来买。囡仔要食啥，甲我讲，我来处理。有人的厝可能倒变啊，可能是太太等先生买早顿回来，嘛有可能。不管咱啦，咱做伙来思考一下，咱的信仰敢有可能拢袂歹，毋过小可怪怪。如果你是青少年，老师嘛要挑战你。你若咧上课，不管你是读大学、读国中、国小，还是研究所、博士，你敢会翘课无？老师要甲你讲，袂使翘课，
读册是学生应该有的本分。就算无介意，你嘛爱伫遐，因为你要有学习的原则。因为你伫遐会认真，你会鼓励迄个老师会哪认真。安尼也放我去，迄个老师嘛放我去啊，敢是？而且迄个老师若做有热忱，看囡仔拢放我去，是要安怎教？毋过其实较困难的，毋是伫功课啊。较困难的，我感觉是，等下你若互称做青少年的，我需要问的是，你等于有咧油刀骹洗碗无？有咧煮饭无？有咧洗衫无？还是只有我圣经读几摆啊？你敢知影？我感觉真好。不过我要问的是，你圣经画几摆啊？毋是读几摆啊？你若读10摆，无画过1摆，我感觉真可惜。可你若捌画过1摆，我甲你保证，你的人生会无共款。搁伫咱个世代内面，有当时啊，咱意爱的是读几摆，毋是画几摆啊。伫无厝的厝，我感觉真骄傲的是，伫我细汉的时阵，阮爸爸我有4个姐姐，不过阮爸爸无重男轻女，因为我拢叫我细，所以我细汉生较大汉。啊，不过阮姐姐会晓煮饭，比我较厉害，因为爱分工合作。到我大时，我感觉真骄傲的是，你若洗碗袂晓洗，你来甲无输讲，我会当甲你讲对一摆会较好洗，啥物工具会较顺利。因为咱有参与，你若有参与伫家庭的中间，你会发觉伫家庭的中间有需要做伙学习的功课。如果你若无参与，你会感觉一切都很美好，甲你拢无关系。因为你有参与，你的生命就会改变，你就会发觉问题，你就会当做伙进步，你就会拿来拿体贴别人。以前我拢感觉准时非常重要，不过我发觉有足侪新婚夫妇无，因若结婚了准时，有当时也是足困难的。就算伊已经提早时间，嘛有足侪状况，你知无？提早半点钟的迄个时阵，迄个囡仔突然甲你放尿，搁放屎，都伫遐母一困啊，搁出来搁迟到啊，有足侪状况，互我会当拿来拿体会。拿来会晓讲体谅，不只是讲做一个律法主义者，我就会拿来体会伊拄着什么困难无。我不只是甲伊看伊的时间尔，我会搁较问伊的是，你有拄着困难无？有需要斗相共无？有需要做伙认真无？有的人拢会讲，迄个厝内底也无咧做啥，敢真正？我感觉足困难的呢。我家己捌照顾过囡仔，真正连放尿的时间都毋敢去。因为伊醒咧，你毋敢困，你困去，你毋知影当时要爬起来，真正毋敢去呢。我说一点，我的人讲安那，哦，这新好男人呢，对吧？啊，若太太说规世人，无人讲伊新好女人，真奇怪，敢是安尼？伫咱的世代内面，咱敢无应该面对咱生命中间的问题？啊，这是咱面对咱想要爱的。毋过，咱敢有面对咱心中有当时也无想要爱，佮总是咱的主嘛爱咱面对的。信仰无法度遗传，佮会当陪伴，因为你有甲陪伴伊生命较会成长，因为你甲伊陪伴伊的生命较有可能经历迄个信仰的美好。咱若无足困难。咱有听真侪信仰的故事，是因为伊细汉伊捌有啥物款温暖的记忆，然后以后伊信主。我做这听着讲，伊时阵我上三位体信仰教济，迄个牧师上甲足好诶。了后我决志信主诶，可能有，毋过足少，迄比例非常非常的少。足侪拢是
我那个隔壁的阿桑啦，是啥物人甲我关心啦，然后我开始信主。我说的意思毋是讲无爱开信用课程哦，我足意爱开信用课程。毋过我较意爱的是兄弟姊妹爱安那爱信用的陪伴。然后信用课程无信用的陪伴是足可惜的，就是生命的关系爱建立啊。若无建立，真的时阵拢是安那，等要共定罪啊。佮你若信用陪伴有较济的体贴，伫咱的生命中间会做伙啊。信用不只是牢牢的记住，信用是安那爱活出来，然后你甲上帝爱有新的关系。伫2014年的时阵，高雄快兴气泡，迄个气爆不只是甲路面炸开，伊互真侪人的梦想破灭，互真侪人无搁再叫会当叫爸爸妈妈，搁叫囡仔叫袂着，敢来当看相片怀念一下。这时阵，道路破病啊，边啊两边政府补助拉皮变水啊，那并不代表人的心就受医治啊，无。有的人犹原自责，有的人犹原惊吓。三个教会伫即款的状态下面，嘛咧思考，咱咧会当食做什么款的祝福无？所以上帝有三个教会几个意向，第一个就是叫做资源整合甲分享的教会。我相信教会就是上帝的，阮意爱甲人分享教会的资源，互人因为安尼来得到帮助。我们希望教会一天会当食做临时收容所，就是当有大的灾难发生的时阵，教会无条件将所有的空间拍开，互社区的朋友会当做伙入来教会内底，做伙度过一段艰苦的日子。可能无，有可能食无讲介好，佮总是安全的。教会有请了一笔90几万的气爆款，迄时阮甲伊讲经过东外，该分的嘛分啊差不多啊，90几万其实嘛无啥物通好分啦。所以阮甲伊讲，敢会当阮写企划案互你，咱来用教育方式来陪伴即个社区，互伊做较久长咧，莫做迄几个月啊一两工甲分落了诶，咱会当做5档、10档、20档嘛无要紧。所以阮甲伊用教育方式写企划案互因，到最后因感觉安尼好。就安尼执行，阮将60几万甲伊分做册的部分，可能学校总共有3000多本册，甲3间国小合作，或者囡仔有新册通看。然后迄60几万，还佫有一部分，就是社区图书室，共款有3000多本册，放伫社区的教会的1楼，然后当甲社区做伙相甲分享。然后佫有20几万是桌游。大概即摆目前有80几种的桌游，会当互这社区、互机构、互教会会当使用，这完全免费。意思是讲，你若有欠，无要紧来教会，教会资源完全免费提供。啊，毋过一项桌游2000外块，毋免买，教会帮你出，钱欠起来，去甲囡仔落学费。钱欠起来，带囡仔去行行咧；钱欠起来，甲你厝里内底人做伙分享。虽然教会无法帮助这个社区非常非常的多，不过其他用这款的方式来陪这个社区有一个新的开始。写过程中间，我才像一张卡片，我感觉真得到鼓励，就是这个囡仔伊写卡片，甲阮说多谢，甲教会说多谢。当阮接到这张的时阵，其实比收着钱较欢喜咧，因为阮知影有的囡仔开始会晓感恩，开始会晓讲说多谢。阮期待迄款的、即款的方式会当改变台湾这个社会。甲想象一个囡仔、2个囡仔、10个囡仔、100个囡仔，会晓讲感恩，对细汉就会晓讲感恩，一直培养即款感恩的心，到伫大汉。迄当带来偌大的改变呢？你敢有期待咱的
台湾哪来哪好？如果咱有安尼期待，咱就爱对细汉的时阵陪伊，迄粒种子都爱甲带落去。到伊40档、50档，伊成做中坚分子的时阵，我相信伊会改变台湾的社会。甚至有一天，上帝若运用伊，会当去到国际，伊会当改变即个国际的方向。伊袂讲刻薄，佮伊会感恩，伊会对台人好。虽然阮无一定看会到，但阮期待一粒温暖的种子，一粒一粒种。我嘛安尼祈祷，主啊，你帮助因有一天，或者种子会当补芽，会当有机会，会当互因嘛享受到迄款生命的果子。像我来甲招的团体，也是来遮看的人民，而且的群众，我拢甲伊讲，我会当替你准备欢乐的工具，毋过你厝内底欢乐需要你家己的参与啊。一克啊2500，无要紧，教会出。啊，毋过你厝内底欢乐，毋是2500有法度买着的，是你爱回去陪你的囡仔佚佗的。有时候爸爸妈妈拢讲，啊囡仔就叫我陪伊耍，我都毋知要甲伊耍啥咧。无要紧，来教会学咧，摕转去耍，你就知影你要甲你的囡仔耍啥。免钱，一本绘本500-600块，无要紧，教会买。摕转去念互你的囡仔听。这本念了无够开，搁来招无要紧。免烦恼你的囡仔无册通读，无佚佗物仔通耍。教会嘛有做另外一种的方式，就是辅具的迄款的资源的转介。教会有当时啊，因为伊出车祸，所以伊买4脚椅啊，伊买一个真好的门床，可能半档、1档、2档好啊，安尼变啊？这物件一只好的拢5-6千呢，几万的呢，一顶门床拢几10万的呢。好啊，敢要搁倒？感觉倒搁怪怪的，伊想要倒伊的正常的门床呢？安尼变啊？我来鼓励兄弟，甲这个关落教会，然后我来甲社区也是教会兄弟讲，若有需要来登记，免钱。你若有需要，拄好人关一顶几10万的，摕倒去倒？一个4脚椅几万块的，摕倒去用，免钱，用歹的准拄煞，因为迄本来就是消耗品。免开钱，按过你若有需要，你若有去买着，嘛欢迎你当关来教会，互伊才做是一个资源的转运，互更较侪人因为安尼来得到帮助。这是以前的教会，因为是换厝一间一间买，所以非常伊咧礼拜时就非常的困难，特别是对年长者，像咱即马有电梯。不过以前无法度，拢爱爬楼梯，所以有这个长者，敢若看到迄个楼梯，伊的骹就软去啊。伊甲你讲，牧师啊，我伫下骹做礼拜都好，伊毋是无爱起哩呢，是爬袂起哩。阮想要做社区，毋过无法度，因为空间的限制。所以上帝允准阮拄好有机会买着一块200外平的土地，起100空几平的建筑物。就是即摆的教会，伊伫顶年的11月25圣诞节开始使用，预定伫今年11月25感恩节的时阵下晡来做感恩的礼拜。有人互伊一个美丽的名称叫做城堡教会，甚至有人走来甲我问讲：啊，遮有咧办幼稚园无？若有阮囡仔要送来遮读，我无，阮遮无咧办幼稚园。按个阮有做者课程，欢迎伊来参加。人互伊一个美丽的名称叫做城堡教会。可阮期待有一天伊不只是叫伊城堡教会，有一天伊会明白，这间是陪伊成长过的教会所在。
即间是伫伊拄着大患难的时阵，帮衬伊的所在。即间是上帝透过安尼来祝福伊的所在。有一天，伊会记哩，伊的名叫做上帝的教会。伊就是上帝祝福的一个出口。伊是要引带伊来到上帝面头前的一种方式。阮期待真教会有即款的功能，会当陪伴即个社区做伙成长的教会。因为安全上的考量，所以阮家按算伫6500万左右，家去完成，就是硬体加软体全部安尼6500万。即摆目前教会卖旧堂了后，阁有一寡存款，啊，阁有即几年来的募款，安尼大概斗差不多3500万左右，就是阁有欠大概3000万左右的款项。我顺便邀请咱会当做伙来起上帝的殿。我定来甲兄弟做伙三角分享，咱若出来募款，钱有需要，要更较重要的毋是钱，更较重要是咱共出来共学习，然后好的捡倒来用。会当互教会哪来哪好，上帝若互你有教业，我邀请你会当为着上帝的教会来奉献。如果你若有困难，不要做难，就为着三个教会祈祷，而你的祈祷会带来改变，互上帝的名伫无共款的所在，做伙荣光上帝的圣名。咱拢是爱的温暖的制造者，你若愿意，我相信咱的囡仔、咱的兄弟会因为安尼得到福气。你若愿意，我相信你的家庭会改变。无偌济，我感觉是其次。佮今日若有人因为上帝的话改变，家己改变，家庭改变，得到上帝的祝福，迄就是阮感觉上大的资产。教会存在，敢毋是就是要爱互人的生命改变？教会存在，敢毋是就是要互人会当经验福音的稳定？钱，阮会当豆豆啊行，不过阮更加以爱的是，甲人讲起上帝的福音，更加以爱的是，互人的生命会当得到改变。咱三个来祈祷。亲爱的主，阮感谢你，愿主你帮助阮，愿主你引带阮，互阮的生命伫你的内面会当得到更新，将你的愿望深深放伫阮的内底，互阮有一天透过人的陪伴，迄个温暖的种子会当布下，会当荣耀上帝你的圣名。迄就感谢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教会，教会嘛，有多谢咱接纳三个教会来直接募款吼，甲请安，所以特别订上咱教会一个义卖的，阮的义卖品啦吼，这个是对咱知圣经有一个克里特岛嘛吼，伫希腊遐吼所在，伊个不拢是产感染的，所以阮就特别用即款的方式来甲大家说多谢。吼，这个是克里特岛的冷压第1道冷压处理的橄榄油啦吼，若是伫橄榄油会分等级来看，伊是最高级的啦吼，所以有维他命 E， 啊，常常有人来问讲，我说这会当炒无？会啦，这会当炒，只是较无菜啊，因为伊有维他命 E， 所以你若从好是沙沙的料，甲拌上去就好，甲伊淋上去搅拌安尼就好。你食的不只有橄榄油，阁有维他命 E， 啊，你若要甲炒落去嘛是会使。只是维他命有可能会减少，甚至无去，好，所以大家安尼报告安尼，对啊。这个是原装进口啦吼，就是伫克里特岛遐，伊若采收冷压处理了，伊进入台湾就是安尼，就封起来就是安尼啦吼，然后对伊遐出发，然后来甲台湾，所以来遮无搁做分装啊啦吼，对，伫遮做处理，然后直接来台湾安尼，啊嘛其他用即种方式，甲大家说多谢。那么邀请咱的牧师来代表教会来接纳安尼。代表三个教会。
只是来唱回应的诗373首，救主耶稣我立志。会众请起立。求主耶稣我立志，永远会对我主，愿你常常伴我主之好朋友，求主那念我心里，加快高前温柔，求主带我来进前，加我当的行，就错我为我世间的盼望，求主引导我同在，我听你的声，为的是上帝爱我，为我心内，求主求你伴我，可以将会受难，求主你引导我，那引进心灵，所向应可为所在，已经到我听，那主耶稣我立志，永远会对我主，愿你常常伴我主之好朋友，存我欢喜的脚跡，那路甘之行，我心愛之因可以就會的強，有你引帶着我，不知的靠一心，後來的地向我，只有應有心力。请坐，这时来奉献，请穆桂英、赵美珠执事来书献。
会众请起立念奉献的诗。这是我来报告，伫报告的大声，咱做伙来读今仔日的金句。我先读一遍，煞接来做伙读两遍。因为上帝所赏赐咱的，毋是惊吓的心神，就是宽容、仁爱、守己的心神。提摩太后书1章7节，请。因为上帝所赏赐咱的，毋是惊吓的心神。就是宽容、仁爱、守己的心神。提摩太后书1章7节，因为上帝所赏赐咱的，毋是惊吓的心神，就是宽容、仁爱、守己的心神。提摩太后书1章7节，咱继续来看周报的第一面。遮有顶洲聚会的情形，甲本州交下州的服侍人员，请咱家己来看。周间的聚会，也是教育部的课程，咱家己来看。继续看第3页，就是咱教会小组的聚会，遮特别说明，就是8月2日，也是拜三暗时8点，伫咱教会701的教室，要举行穆家雪兄弟的安慰礼拜。其他照咱这个行程这时间来参与。第4页是代祷事项，请咱家己来看。奉献的明细，第5页奉献的明细，刘丁达，请接续这个中集。消息的报告，本主日欢迎三岛教会陈信忠牧师前来本会请安募款。当日有义卖，为因建堂的事工来代祷甲奉献。多谢陈牧师。第二，举行主日学特班的毕业典礼，伫煞接伫9日要举行座谈会，欢迎家长甲关心主日学的兄弟做伙来参与。咱这是请主日学幼儿 B 班升幼 A 的有4位黄晴燕、黄幼玲、李彩杰、李成达，有吗？等报告完再做处理。好，那这个的这学生咱等的煞接这个报告煞了，再来举行第3，中昼12点伫701的教室召开关怀部的会议，请部员出席。这个下晡1点半伫9楼要召开主日学的会议，请同工来出席。在职会员领取中职的有选票，伫4楼的礼拜堂外来领取，到9月初9为止，中昼12点为止。将有选票来投到4楼的电梯边的迄个投票箱。下主日8月2日，下晡1点伫6楼的办公室要召开行政部的会议，请部员来出席。9月的消息，8月2日伫爱餐的时阵，咱要举行消防的讲习。第二，陈牧师伫10月13到16日，代表咱圣经学院要前往日本考察联谊。期间的礼拜由张团队来处理。10月14的中职会小会，提前伫10月初7来召开。咱大家为牧师的出外来代祷。第
第三，平安7月节音乐会已经买票到6楼办公室来领票，并为平安7月节的关怀学会来奉献。第四，这咱家己看社区在艺班的招生，咱请咱家己看。教会消息，第2部分这个本会目家说兄弟伫8月7、8，8点安歇主怀。18月22，也是这个拜三，迄阵有报告要举行安慰礼拜，请兄弟参加安慰遗囑。会法是由社会局协助，伫8月23，下早是8点伫中立的殡仪馆来举行，请兄弟免来参与。第2，本会当过阿香的姊妹蒙主温调伫9月7日拜六要举行个别礼拜，定时时间入念是这个上午8点半，伫咱教会4楼的礼拜堂；个别礼拜9点4楼礼拜堂。会法中昼早起11点伫桃园殡仪馆。安放礼拜伫下晡2点伫大园的陈氏墓园单时无远另外补充报告本会铁秀雄兄弟伫今早5点才蒙主温调请安慰伊的遗囑，为因遐商家所安排来代祷。以上报告，请牧师补充报告。好，无咱即时来举行主日学的迄个毕业典礼各班的毕业典礼，咱请主日学校长带出来有要先煞报告。大家平安。今仔日是这幼儿园甲主日学所有小朋友毕业的典礼时间。趁这个时间呢，互大家介绍咱主日学。咱主日学的囡仔，即马正经人是少啦，毋是讲拢无生啦，有当时是爸母无带出来，所以呢，阮踮伫主日学校长的角色我想讲要来邀请咱的家长。甲阿公阿嬷，若是你有孙，也是恁兜有细汉囡仔，也是恁兜厝边有细汉囡仔，欢迎拢邀请伊来阮教会主日学学习。虽然学着无讲介济，但是这是一个互动的时候，互小朋友知影讲，我来到遮，甲我伫幼稚园无相款，而且呢有老师所教的物件嘛无相款。毋免返去写功课，这是互大家入来咱主日学所教育的是啥？好，咱即摆要家长拢徛出来，这是幼儿 B 班要升 A 班阮即摆 B 班是0岁到3岁，A 班是3岁到6岁，要进小学之前，这是咱要办升学升级的好，来。阮请牧师，请咱的牧师经济牧师。从这边开始，好，第一个是李彩洁。第2位是吴佑宁，他就是吴昭荣的弟弟他家门的小孩。第3位是黄晴妍，是冠飞老师的小朋友。因为还有一位是我们李医师李应灿医师的孙子，没有今天因为回阿公家所以没有来，然后请阿公代表领这个奖。好，好，谢谢好，来我们向大家说谢谢恭喜。那我们请我们的滕毅老师我们是 A 班的，也是我们幼儿的班主任，请他带队出席往回走。好 ，OK。好，我们再接下来的就是我们
幼儿班真正 A 班要进入国小班的，来，请出列。今年呢，我们有10位小朋友是幼儿班毕业，然后即将进入国小班。好，看来有那么多人了。好，那个来第一位，奖品来黄宇杰，这是黄腾毅老师的小朋友。好，第二位呢，傅子林是傅奇芳老师的小朋友。好，第三位是赖雨果雨果知道他是赖建成老师的小朋友。好，第四位是吴玉洁是吴慧玲老师的小朋友。再来一位是许胜杰，这是黄慈辉老师的小朋友。好，再来呢，我们这位是叫什么？陈义静，他是黄怡佳小朋友。他们家的体积都蛮大的这就是。好，再来呢，这位呢也是就是赵荣姐她的弟弟的孩子吴玉成。好，下面这位呢，让大家认识，他是任珍妮任老师，就廖云斌他的小孩廖先志。好，最后一位呢，就是张恩琪，他是张家显，就副国长老他们的孙女。他这次有参加外面的英文比赛第1名。好，来，我们跟校长来拍个牧师来，照得下去吗？好，谢谢。好，向大家行礼。我们的国小班班主任来，请带队。国元老师是班主任其中之一，来带队带到后面去，直接上9楼。我们接下来就是要介绍国小班毕业的了哈。国小班毕业的，我们这次名额有5位，但是有1位因为不在，所以呢，我们第1位呢是吴佩斯。那个奖品呢，请牧师继续发。他是在怡心园长大的小朋友。傅子婷是傅奇芳傅老师的小朋友。这个国小毕业的。好，再来这是何中堂，是何玉凤姐的她小孩也长大了。好，最后一位是赖和怡，是赖建成赖建义和黄淑慧老师的小朋友。先拿着，我们这是送他们圣经。好，来。妈妈要送。只有何中堂你很特别，不一样。妈妈好。妈妈来。好，谢谢。好，再来我们就要是我们进入国中。
黄冠莹姐的小朋友，他的礼物都一样，好。好，第二位是李安杰，就是李博文和苏一鸣老师的小朋友。第三位是赖和谦，也是建议跟苏慧老师的小朋友。他们今年3位都考上高中，我看。好，那我们的国中班的班主任呢，是我们的建州长老哈，请我们的班主任带你们。最后一位是很特别的，就是我们今年师范班最后一位毕业，是罗金霞，是罗安跟刘玉明老师的小朋友。谢谢小孩子的成长，我们真的有时候忽然间就看到他们长大了哈。但是囡仔的大汉有当时就感觉，哎呦我老啊哈。但是咱唔通安尼想，阮永远活伫上帝的祝福当中，愿上帝的祝福咱遮个囡仔，祝福在座各位，多谢。请牧师来介绍大德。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平安。牧师一只来介绍以及补充报告。大先来介绍第一届来到咱中间，甲咱做伙聚会敬拜上帝兄弟姊妹。第一位是詹秀玉姊妹以及伊整个家庭是咱的中间。好，来，咱拍破大欢迎。好，谢谢，请坐。好，咱这点嘛，搁一届来感谢今日陈信钟牧师来到咱中间一只分享以及报告三德教会需要咱大德关心的所在，咱一只倒一届用普话声来欢迎甲感谢。相信伫咱的周报中间，拢有业绩的对三德教会介绍的这个 DM， 毋忘亲像信钟牧师所讲的不只是咱一金时上的这个奉献也是讲帮赞。上重要真正是咱倚靠咱的上帝，大权能、大丰富的上帝，用咱的祈祷将这一切的代志拢仰望伫这个上帝。好头赶，因为陈牧师一只有种产咱教会一罐这个橄榄油，所以等下我会摕来到咱的6楼，毋望咱后礼拜真正拢来6楼使用爱餐，安尼好无？好，因为爱餐这2个字对无信主的人来讲，你若讲爱餐，伊会想做另外一种意思啦所以请咱用听、用关心甲关怀，进入这6楼，邀请咱的新朋友，而且用。一只做伙来用餐，毋望咱真正继续为着三德教会因整个募款咱一只献上咱的奉献以及咱的关心甲大德。以上无许多彩点袂记的介绍啦以及咱三德教会的大长老，这个柯竹wat大长老是阿伯，以及咱的技师窦建明卓建明。以及伊的太太吕义珍，好，因是后壁有即个义卖啦三德教会义卖，毋望咱礼拜煞会当去直接来关心甲帮赞。以上直接做补充报告。咱三甲来吟上营386首。会众请起立。伊的
但愿主你用你家己的话引带阮，行伫阮的头前，互阮军队，互阮明白你的真理，互阮得到自由，互阮的生命因为安尼得到改变，悔改来到你的面头前，万用这款改变的生命，互阮进入教会、家庭，互阮去的所在，也爱去经验上帝你的恩典甲祝福，嘛互改变对阮的生命开始，互咱感受到明白的耶稣基督的疼。献出感谢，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会众请坐，祝歌请鲜花队。电乐密导。这时来行平安礼，请会众起立，互相请安，愿主赐福予你。